你吹过的牛，这位杭州修理厂师傅给你底裤都扒光了。看视频。确实我们没这个能力修这个车，不应该盗取雷总的技术啊。这台车呢是一台小米47的 Ultra， 昨天已经发过了一个，但是呢，我想让很多的人避雷。大家可以看得到啊，这个机盖，这是2层的机盖，但是这一层啊只有 A4 纸这么薄，这个机盖特别薄，包括这个里面这一层更薄。这台车子呢，不可能说我们一味的去减轻它的重量，提高它的速度，去把车子造的质量特别差。你看前面这个防撞梁也是的，总共就是50-60码的速度，这个前面防撞梁已经怼成 V 字形了。这台车子前面其实没什么东西，主要就靠这个防撞梁来保护。大梁都是很薄的，大梁的这个皮啊，大梁的皮也只有大概 A4 纸这么薄。你看这个大梁都这么薄，然后前面防撞梁呢稍微厚一点，因为防撞梁是受力的，主要是受力点。这个大灯现在已经解体了，已经跟进了火葬场一样了，已经粉碎了。然后前面也有一个散热器，包括水箱，前面也都是有的。这台车子买配件是跟小米47的普通版是一模一样的，而且配件也不会高，也不会低，差不多。然后前面这个机盖的标呢是选下来的，这个标我感觉很鸡肋。你就是选择一个银色的，就是普通版的，你去镀金也可以，也能镀成这样。到底这个金是真金还是假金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有可能也是金包银啊。大尾翼也是国碳，这个也不值钱。这东西虽然说选的时候啊价格特别贵，这全部都是智商税。说实话，全是智商税。因为雷总呢最近也在风口浪尖上，咱也不多评价这台车子。这个卡钳呢外面确实是一个罩，来，卡钳呢这里下面是一个刹车片，这个刹车片呢大概只有这么大的刹车片，而且这个卡钳罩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卡钳罩特别大。你看说的多实在，多真实，多直白。我的建议就是召回去，马力改小，轮胎加宽，重新调教底盘，没那么复杂。现在研究技术还来得及。第一次造车咱没经验，错了咱就抓紧改，不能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你是押上了后半生所有的声誉来造车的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汽车行业背后你不知道的真相。